管的委屈，叫伊来饮来一下。算起来哦，大家拢是家己的生兄弟姊妹，哦。我知啦，哥。安尼，我先来等。天祖啊，回去跟你爸妈讲，讲是我讲的。以后你一家伙仔出门哦，爱加扎一挂雨伞。素玲，你搁在话袂讲啥？兄弟姊妹怎会这么无天良？唔惊出门，互人沿路配嘴烂。顺行。真想收下去啊！你阁好意思叫我冤家？你这笨手！天子，天天今麦到底安怎？我想要入去看伊。你敢天天上班要干安尼？你敢有面入去看伊？天天这么无辜，这么善良，你还忍心安尼糟蹋伊、伤害伊？我只想要把你心肝挖出来。到底是我心不清楚，我要入去看婷婷。你无资格看伊啦，连叫伊名我无资格。谁来无资格？我爱婷婷，我是伊翁呢，你不是。甲婷婷一点关系拢无，只是个人记忆比较欠收。我是婷婷的翁，我是不得来囡仔的爸爸，无人比我更加爱婷婷，更加爱伊的囡仔。你凭什么阻止我去看伊啊？闪啦！天祖，我拜托你，让我入去看婷婷好吗？尤建志，你本来应得到一个世间上好的查某囡仔，是你家己放弃的。你若是查某囝，你就莫跟我讲话题。我无放弃，我到今嘛还是真爱婷婷啊！你讲你真爱婷婷，我看你根本不知道什么叫做爱，爱情啊！就是要互相坦白，让对方知影你的心。啊，不过你呢？你伫阮妈家己的身份，让婷婷连你是啥拢不知影。你干来会用把伊当作家己阿娘威胁？摸唔着啦！婷婷本来是爱一个叫做尤建志的人，啊，不过这世间根本就无尤建志的人，敢不是？婷婷因为爱你。去爱一个，这世间根本就无存在的人。你看伊有偌悲哀。我嘛是要向你坦白，我原本已经较早甲你讲这一切。你即摆讲这，拢去上班啦。你莫阁讲你爱婷婷这句话，因为无人会相信。你连家己的名都唔敢让爱你的人知影，讲你有偌珍惜这条感情，鬼才会相信。还是希望你甲安可斗相共。我知影啦，我嘛等你还这件代志。虽然我做想要甲斗相共的，但无这么检讨单位，有掌握着伊做计小证据，我看这摆形势也歹去啊。这件代志，挂事办事啊。夫人，
我已经变卖咧情书给王董的解毒具啊，啊，唔拄最近决定，这保释金可能真悬哦，你都要有准备。只要因把信息报出来，爱外来钱拢不要紧。对啦，我有听信息讲，伊查到邮件前进前骗阮公司的钱哦，只卖已经汇入蔡振华的户头。啊，这个钱哦，我敢无法度兑转来。照正义看起来，这拢是骂苦我爸母的，邮件钱是清清白白的，所以，少林，卖个忙啊！啊，林律师啊，有什么代志啊？啊，无你先去买啊。好。少林，蔡进宝是一个真干巧的人啊。伊甲要骗你的钱哦，一定是用五鬼半文的方法，神不知鬼不觉。恁无迄个机会哦，主要先搁讨倒转来。咁真是爱安尼哩呀？不用的，今法律无依法，为了亲身去来讨钱，纯粹在算账。少林，爸，你莫搁做动话，蔡金宝把咱害个这么凄惨。就算我百叶皮、刻叶骨，嘛无法度消我满腹的怨气。冤家路下，就要去找蔡正豪。今日我一定要慎重下。妈，你先别安尼啦。妈是你叫的，互你叫着，我减火烧啦。王太太。爱上，请你原谅我，原谅我爸。你在创啥啦？我无需要你跪，你就是你安尼跪，我哪能给你放出来？天天给你回我正身，我的公司也救得来。你快起来，今日绝对不是你用苦药给，连春都耍的，快起来，听无？起来，起来啊！我无命，较来见你呢。叫起来，你听到无？你爱跪心。等你爸得到报应死的时候，伊才跪在神主牌面头前哦，跪让你欢喜啊！给，莫安尼跪，莫安尼跪，你安尼跪哦，阮承担袂起。来者，建志，我自我哦上疼迄个查某孙啊，来交代予你，想袂到你安尼害伊哦，即马安尼每工安尼失魂落魄。六神无主啊！你实在我足失望的。来三，只要你和我甲婷婷见一面，我会慢慢来解释，我会帮助伊慢慢来恢复。你要哪解释？你是蔡进发后生，这个事实啊！你帮忙恁老爸来对付恁丈人，这嘛事实的啊，还是要解释啥？来三，好，好，好，你慢慢搁再讲啊，哦。你即马已经啊，甲婷婷两个一刀两断啦。你即阵哦，过去，带我来去见恁老爸。我要甲问看卖，看到底哦，我偌天又是得失恁老爸，得失你偌条，要不是安那样安那用心计较，定定要来害我亲人啊？来三，阮爸，阮爸即马无啥要见恁。明天人无代志，家做家担当啦。伊敢把咱害到这么惨，又唔敢找报偿，行啦。王太太，你莫逼我。我今日若无看到蔡进跑，我连过门都变过来。讲开嘛是要报应，我爸伊着挂了。今嘛，你拢无亏待了。请你谅解。哎呦，侬，恁爸会得着瓜癌？你这个人心肝早就好到无去啊，哪有可能得着瓜癌？你还讲不是真好笑？哎呦，我无跟你骗啊，真正得瓜癌，剩的日子无济啊。啊，那真是安尼哦！我回去一定要放趴庆祝，还搁办桌，让咱吃免钱的。
我还拜托神明，让蔡正茂活较久的。啊，为人家着死，不是受贿办疑，不行的。蔡正茂这条命一定要拖较久，好伊挂毒，慢慢啊，一点啊，一点啊，把伊乌心肝吃掉，让伊痛苦到叫天天不应，叫地地不灵。然后，恁家的人就对着伊受罪，看着伊受尽折磨。这才是因真正应该得到的报应。老娘，啊，拄好就好了。爸，等我一下，我未讲完。刘建志，你敢知影是安怎天公伯，要让你妈被寡人，奈无人一枪拍死，出门火车弄死，因为天公伯爱伊爸妈等死，让伊偷偷啊受着所有的罪孽。所来，伊了做啥就无代志，讲无，除了牛头马面，啊，伊落十八层地啊，上刀山，落药鼎，搁有一顶过去，互伊害死的人，伫咧下骹，排队在要找伊算账，准备甲伊灵体告死，永远不得超生。这所有一切，拢是恁爸爸这世人无天良的报应，这拢是报应啊！请你不要讲啊！你唔敢听信？不要紧，我家己去告给恁爸听啦。你唔讲，伊伫倒位？不要紧，我家己去找。爸，行。看到你遐罕行，我想讲你已经去到迄个玉皇大帝行去啊咧。嗯，我老翁老身体还阁正勇行咧，在在徛咧遮，无亲像你安尼吼，倒一只病床个拢袂振动啊。我实在身体小干样尔，无安怎？感谢你哦，特别你走即跩来甲我关心，感恩啦啊。少林，哦，即摆已经叫亲妈了，亲妈。啊，你安尼嘛真有心嘞吼，专工走一跩来甲我关心一下，多谢你啊！谢谢亲妈，今日阮家真幸运，啊那无，我让你真艰苦啦。无倒是咧偌艰苦啦，阮家过了真好，你知无？颠倒是恁家，应该是恁家较艰苦哦。啊，恁这个红仔今嘛不但破产，而且搁去用掠去关，以为是你迄个查某囝啊？你也袂客，可以跟大发大啊了。哎，赖长，赖长，你别个想做坏事啊！我无当什么什么经营啊，啊，赖长，你查某囝嘛少管教者，即马是安怎走来这咧七车五白，成什么体统啊？做咧，对这款人哦，唔免了解啦，直接讲重点就好。蔡进炮，叫你了不起个骗我的钱幸运。我都甲你讲过啊，阮大炮的钱是炒股票赚来，是啥物时阵用骗的啊？阿炮啊，恁后生安怎会晓骗姓钱一个口啊？你家己心肝来吃清楚滴。那么赖啥？你这个都已经吃到七八十岁了，当你是咧管人家，还是咧管咱怎啊？哎，你若惹到别人，我袂管啊；惹到素人，我当然是爱管啦。哦，我希望你哦，可跟恁囝。主工平日遐钱哦，拢提出来，啊！但我着甲你讲，阮大包的钱炒股票赚来，唔是用骗的，无疑是倒一点用骗的证据提出来。你，他吃不到的哈，这是白衣啦，唔是安尼，互你怕怕就怕啦。哼，你这忘恩负义的小人呐！当初蔡志茂拍死行时，而且互伊入股，趁钱选立委，那唔是对着信义趁钱，你有徛哩？哼！恐惊，再来去徛边。你想走无？阿姨，阿姨，好啊好啊好啊。刘建志，你到底要行情无？阿老婆，我就跟你诈欺，又怪婷婷。大炮呀，王太太，我愿意做婷婷。照顾一世人，
你贵啊！你贵到死嘛是同款，我袂好听听哦。今后你这种情形，小姐，绝对比以前大哥较好，比婷婷更加水。而且哦，我真认真想，绝对唔免看医生食药啊啦。死狗，你着办一张车也还嘞，赶紧寄给我啊！我去死！你，阿爸，你是一个立委嘞，讲话嘛较有品嘞，安尼敢无讲你的身份啊？这国会就是让恁这款的人哦，一挂形象拢破坏了了。赖三。 即马是恁查某囝走来遮咧切车糊，袂当咧去脚动手的哦，应该是管恁查某囝才对。罗素玲，恁莫掠准讲恁爸叫你穿，啊，你真欢喜，恁爸是咧叫爽的。阮大炮轻踹恁婷婷哦，是顶世人烧好香，阮大炮是自卑心，有听无？穿顶炮，我一定会甲婷婷的囡仔摕掉，互恁娶个全家全孙。 你免甲这个囡仔提掉，拜托你，你爱让这个囡仔生落来，你爱我做啥，我拢答应你。大炮的，你较有志气的好不好？啊，你无就无，是咧稀罕啥啦啊！我保证你个生囡仔绝对是健康正常，而且还个是袂起痟。你这丫头，讲啥是痟的？你笑啥？安怎？少年，阿爸，人伫咧做天，伫咧看。 你哦，爱赶紧觉醒，我唔相信讲哦，天有教家己，人会晓无天理，我要你的报应，啊？你够禽兽，你绝对是死无人口啊！ 大哥，你放心啊，阿明，我会叫人挂伫门口口，袂阁让这小狗乌白龙入来啊！ 吃一寡啦，你规工拢无食物件，身体袂欠得切。我袂枵啦。啊，你袂枵，你拜托囡仔会枵呢。天总，其实我真正无法通好照顾这个囡仔呢。你放心啦，拜托囡仔生下来了后，我会给他斗三工照顾。 林总，你实在对我最好诶，多谢你。阿姨，阿公，林总，阿你几工拢咧陪婷婷吼？婷婷即摆好真济啊啦，而且无食物件呢。安尼哦，好啊，真好真好。啊，无即几工哦，食足少，阿公都烦恼个咧。 阿公，阿天嘛，我想要等房间休困。好，来，妈陪你去。来，坐一坐。严总，也是你家搞的，啊，你甲公公的哦，婷婷就要吃。阿公啊，婷婷今麦袂用是着另外刺激。 尤其是安弟啦，尽量莫讲你永远一只人。哦，好啦，我来甲提醒一下，哦，是讲你安尼样啦，添几工啊，吼，无咧想当休困。好啦，阿公，安尼我先来等，好不好？我讲再见。是。安弟，我先来等。 好啊，我也是伫烦恼性质，无消无息，一直来得一直真着急，真艰苦。 你放心啦，袂死啦。少林，尹太太啊，来来来，小姐小姐。这位是？哦。
这是阮爸，爸，这是姨太太。好，好，好。阿伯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阿姐，阿姐，姐。阿姐，姐。阿姐，我有什么代志啊？有一件代志，要请你跟我斗三工啦。啊，要我斗三工啊？啊，不过我即马都住新南堡啊。啊，不过这件代志，只有你才有法度跟我斗三工呢。啊，到底是什么代志啊？好嘞，我恁讲恁讲，好，我进来。公营迄个古精灵啊，实在愈来愈恶极啦！我拜托你哦，走一撮啦，可可以把钱提提哦，离开阮公营啦，别阁破坏哦，阮翁阿婆的婚姻啦。我嘛真想要甲你斗三工啊，啊！不过即摆阮家哦拄着的麻烦比你搁较大。我的仔仔受着伤害，阮阿公搁还受压，我哪有迄个时间插别人的代志？我实在哦找无人甲我斗三工啊！啊，其实阮家的问题哦，拢压伫个信杰事业顶面啊。若是信杰事业会用东山再起，一切问题拢解决啦。安尼我就有时间好好帮你对付迄个陈玉姐。我了解你的意思，好，只要你会当和公营等在我的身躯边，我会尽全力帮助你安尼事业，钱甲人我拢有啦，我会和王董的哦重新搁站起来。有你亲自挂保证哦，我就放心啊。这个代志包在我身上，那安尼拜托你啊，素玲，咱一定要互相斗三工啦。只要会当把伊个查某赶走，我绝对了你失望。想叫咱是好姊妹伴。李董，走啊！啊，我有代志要找恁爸爸。哦，千羽来。王董，李董，加载加载。王导，我拄对美国回来啦，啊，即摆哦，正在接受总公司的调查啦。李董，海贤，阮小弟都不在，海弟伫生理场的名声，把受到影响。李董，请恁坐。多谢。王导，你千万唔通误会呢，我今仔日来哦，唔是要使买人做啦，啊，顶多是要来甲你回信的。回信的，啊，人咧讲啦，罗瑶弟妈哩，你救见人心啦，啊，真正哦，我糊涂啦，五心心起来话，啊，伊弟拢咧错怪你做人。伊呾，啊，这件代志顶座咱滴水管已经公开啊，所以无需要搁提起啊。啊，心起来代志，一定有你这个做阿兄真头疼啦吼。兄弟，兄弟啊！兄弟这两字永远拢是捡做伙在讲，所以兄弟不管过哪弯，心肝还是捡做伙。啊，你真正有心要甲新姐斗三工，无唔对。啊，若是安尼讲起来，我今仔日来就唔是时阵啊啦。啊，本来哦，我是有代志，想要请你斗三工啦。啊，不过我看，即马干阿领导的代志。就有够离婚啦，啊！不要紧啊，伊当的。大家哦，朋友一场。你若啥需要我斗三工，做你讲。万一我若无时间，嘛有天做用斗三工啊。其实哦，这件代志，拄啊好需要恁爸仔囝做伙斗三工啦。伊当，是毋是甲三娘关系？是啦。我知影三年一向拢真听恁爸仔囝的话啦，代志是安尼啦，恁可能也唔知影，三年是我亲生查某囝啦。三年是你查某囝？嗯，啊，真正哦，我嘛拢唔知影，不过这是三年妈妈亲嘴讲出来，我相信一定是啦。
而且我嘛有去调查过三年出世的日期，证明讲玉洁有生的时阵，确实是跟我伫做伙啦。伊人，安尼真好啊！啊，恁爸仔囝啊，总算会晓认，也需要阮斗三个钱。即马问题是吼，阮太太无相信讲三年是我亲生查某囝，所以害我也无立场去照顾玉洁母仔囝。 我嘛问过三爷意思啦，唔经理我一个爸爸，嘛唔愿意去验 DNA 证明家己的身世。所以，你希望我甲天助去找三爷，靠讲伊去验 DNA。是啊，万叔拜托你。李大，我甲三爷是好朋友。 我一定站在伊一边，所以我想要先问清楚，假如三年真正是你的查某囝，你敢有心，好我疼惜伊再陪伊。若是无这个心，就算伊愿意去验，也无意义啊。天总啊，就算讲爱我放弃一切，才当我同埋这个亲生查某囝，我的拳头我绝对袂夹一个。王大哥啊！ 啊，准讲哦，我真正会当认为我的查某囝，我保证，以后咱合作绝对。李丹，什么合作的代志哦，伫厝事千万唔能够提起。我甲我这小弟哦，误会已经够深啊。假使咱若够合作，我甲胜利这世人真正唔免做兄弟啊。 刚刚啊，你爸爸敢会可能掠去关？袂啦，伊也无做啥物违法的代志啊。只是这边投资失误，加减影响到伊的生意场的名声啦。无代志就好啦。伊若是有代志哦，我才烦恼嘞。你嘛真关心恁爸爸，我才毋是关心你，我是伫关心你。你想看卖，伊若是有麻烦哦。 到时你烦恼到袂吃袂困，是到你的身体出问题啊！你讲我是不是烦恼？我唔是伫关心你啦，我是惊哦，伊伫外口投资遐钱，若了去，哎呦，伊要摕啥物财赔你啦？三爷，你是安怎不去验一下 DNA 啦？妈，你又过来啊？我唔是有伫爸新厝爸面头前手抓过。 我只是人，袂去别人爸爸，伊无要紧啦。等我去找伊的时候，我甲伊解释，伊平常时哦，遮尔疼你，一定袂怪你。你阁有几啊阵疼我咧，爸哦，才袂等你咧。唉，无信是即马变甲安尼，婷婷一定足烦恼的。我最近头壳愈疼愈厉害。 不知素玲律师找到安怎？真想要赶紧出去看婷婷，婷婷受了遐尼大的打击，不知即马安怎？婷婷，你一定要坚强，爱振作起来。
爸爸已经失去身份地位，也不过绝对袂用失去你这个唯一的查某囝。你一定要加油。专工来找我，有什么贵事？我知你拄出院，所以炸一块补品，予你疼身体。我受冻袂起啦，请坐。有什么话，你就直接讲嘛。好啊，安尼我就直接讲。总共一句，伊当绝对无可能甲伊太太离婚，所以请你开一个条件。看要安怎，才袂阁找伊当哥哥弟。是伊太太叫你来，我是伊姊妹仔伴，所以替伊走一转。咱查某人爱提起放下落，无需要委屈家己做细姨啊。我并无讲要做公园的细姨，我只是希望三娘一份完整的父爱。我看你想要甲旧情人破镜重圆，所以才甲囡仔搬出来做借口。不管我要安怎，这拢跟你一点关系无。我代表伊太太，就跟我有关系。还佫有，你袂用空嘴白舌，就讲囡仔是伊当的。囡仔是毋是阮的，我甲公人拢真清楚的。哼，无验过 DNA， 就袂用讲囡仔是谁的。请你出去。你到底爱偌侪钱？讲一个数字，大家好解决，莫拖伫遐啦。拖久，对你嘛不一定有利。好，请你倒转去，甲伊太太讲，我有公人两条路，一条路就是甲伊离婚，好好照顾阮三年；第二条，两栋厝，甲8000万的现金。讲来讲去，其实就是爱情。我为着讲到这，公人要选倒一边，互伊家己决定。查某开出两栋厝，甲8000万，伊嘛真敢吐呢。两栋厝甲8000万，我搁提出来啦。伊太太啊，你那这么好讲话，你那目头都无夹着，就予伊，以后一定哦，两头亲骨继续出来揩油啦。我当然爱伊写切结书啊，而且搁会证明囡仔真正是阮公认的，安尼才会钱我才提出来。安尼就对啊，你又慢慢甲伊拖，我就唔相信哦，囡仔真实是伊当的。伊太太啊，我已经替你走一撮，你答应我的代志。放心啦，阮先生若是乖乖倒来我的身躯边，该当甲你斗相共的，我一定做甲到。即摆逐工哦，拢爱陪婷婷讲话呢。你吐真大亏，你食醋啊？啥物人会甲伊食醋？我只是想着阮妈，伊讲伊当哦，佮继续安尼拖落去，嘛毋是办法。三妮，我是认为哦，既然你妈希望你甲伊相认，你就验 DNA 啊。若是验出了，证明你是伊当亲生查某囝，你就安尼大大方方，把你应该得拢摕转来。我才无想要摕伊的钱嘞，我心内计较的是伊对阮妈的态度。你想看卖，若是真正会当证明我是伊的查某囝，啊，不过伊无得倒来阮妈身躯边照顾伊，那恁有养甲无养有啥物差别？三妮，我知你唔敢阿姆吃遐济苦，所以才会生气。啊，不过伊当这20几年来，伊感觉对阿姆真亏欠，伊受的折磨嘛未比阿姆较少。三妮，我是感觉哦，你是去验 DNA， 你甲阿姆哦，才袂一直互怀疑，一直互讲阴暗话。到时验出了后，
你是不是要接受伊，就看伊当的行为啊。婷婷啊，来，你在哭呢？婷婷啊，啊这两天你气色有较好，妈妈嘛较放心吗？这两天你心情有较平静无？其实你两早发现见一个真面目，嘛算是好运啦。啊，若无，等你今日去因家，保证给因爸哦，年底到死。所以咧振作起来，只是失恋尔，总比今日伫家较好。妈，你放心，有着我的囡仔，我一定会振作起来。婷婷啊，妈的意思是希望你会用完全离开建志，好好过你的人生，莫阁再有任何的牵连。我是讲，把囡仔摕掉，囡仔摕掉，你会跟伊娶家，完全无任何瓜葛。我袂把囡仔摕掉，伊是一个性命呢。我拄则感觉伊伫咧震动，伫我巴肚内底震动呢。婷婷啊，你听妈妈讲，妈过去你嘛听妈讲过啊。你若把囡仔生落来，将来你会甲妈同年同款凄惨。我不爱了，妈，当年你无把我摕掉，我亲妈妈不会把囡仔摕掉。当年我叫是你是恁爸的，谁知影是林大中的，早知我着。早知，你都袂把我生落来对无？为弟，我把你生落来，我真爱护你，你又莫想遐济啊。我今嘛。用我过去的经验苦劝你，囡仔摕掉就无代志啊！我不爱啦，你是我的命呢，你是我即摆唯一的希望。什么希望？希望到今日碰见同伊，你莫含面啊！你两个无可能搁做伙啊！世界无白老爸囡仔，有外面爱你知无？而且你敢忍心，予你的囡仔受着爸爸妈的痛苦？伊会跟我斗阵，抢用一个囡仔，又答应我，伊袂骗我，伊骗你的啦！我甲你阿公去找过伊，伊讲伊啥物查某拢有啦。阿舅哦，快帮伊介绍有这个千金小姐，而且还佫办一个请爷婚礼，予你歹看。咱话讲到这尼绝，你佫一个含面啊？无可能！我讲这话。无啦无啦，伊无安尼讲啦，是恁妈妈吼，来叫你死心，唔叫人来骗你，莫激动哈。我都知，我都知。婷婷，你一定要把囡仔摕掉。婷婷啊，我无把囡仔摕掉，你想把囡仔摕掉，你敢想做一死？你若这样，你别晓想啦，我是为你好只。莫阁定伊啦，婷婷，莫紧莫紧吼，无代志哈，吼。阿公，我袂让囡仔摕掉啦。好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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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囡仔吼是你的，伫你的巴肚底吼，无人敢逼你啦，啊？你吼免惊到安尼，你安尼激动到安尼吼，囡仔会惊着呢，吼。来，叫阿公吼，来，吼。爸，好啦，哦，乖乖乖吼，哎，无代志无代志哈，乖乖乖，哦。阿公，我把囡仔摕掉，囡仔若无，我无话要落去。好啦好啦好啦，阿公知影，阿公知影，哦，
这囡仔吼是你的宝贝吼，咱咪提条甲生落来好无吼？乖乖乖吼，别惊别惊嘿。安怎讲了都唔听啊？我就话你讲过啊，所以君哦，就卖去逼婷婷啦。啊，不过这个代志无解决，爱等到啥物时阵才解决？等我巴肚大起来哦，就见笑死啊！暂时卖去逼伊啦，你若想要逼伊哦，伊是会抓狂啦。等一阵嘛，等一阵嘛。袂用搁等啊，爸，啊你唔是早前甲囡仔提掉，若拖久啊，囡仔就一定爱生落来，安尼婷婷这世人唔就真正毁掉。素玲啊，就甲你讲，你著暂时卖去逼婷婷，你也听无用。性子的代志先解决较要紧啦，等性子若出来吼，反正人性子哦，伊会去苦劝婷婷啦。啊，不过性子起码还无办法出来啊，我甲伊伫内底哦，袂堪要食苦，把你想办法甲伊带出来好无？我毋是甲你讲过啊，我哪有法度？啊，你以前关系这么好，我就唔相信哦，你真是一点办法拢无。伊是你的囝婿呢，你来甲伊斗相共。但以前我熟悉的朋友，那不是往生去，就是退休，也无咧插政治啊啦。要找谁来斗相共？嘛应该够有因熟悉的人啊。够唔较简单？你无听一句话哟，人在人情在啦。过去就是讲恁爸安怎样我请伊啊，我即阵嘛是退休啊。唉，性情哦，这代志阁舞到这么大条啦，谁唔敢来帮这代志？天愈冷。爱过。